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张立东，我是阿达。话说我们最近合作了一部好莱坞的动画片《奇幻游乐园》，太好了，终于跟好莱坞有关系了。进军好莱坞，我们扮演的角色呢是俏皮又可爱、勇气与智慧兼具的一个河狸兄弟盖斯和库伯。盖斯与库伯，那《奇幻游乐园》呢是由一个小女孩跟她妈妈一起创造出来的梦幻园地。然后呢，没想到有一天这个故事，这个梦幻园地竟然就成真了，所有的动物呢跟这个乐园都跑出来了。这观众朋友可能会很好奇，奇幻游乐园那奇幻到底在哪里？奇幻在哪里？是不是？那我们就带大家去体验一下。好，准备了，预备备，出发。Go big go！ 这里有各种超刺激好玩的游乐设施，抓紧安全感，天突炮射击，让你翱翔天际。我感觉头会超晕的。一定的，你敢相信吗？旋转飞鱼居然是活的。按下鱼鳍，比赛开始，小心别冲太快啊。还有无重力世界，让你一秒变身太空人。居然还有史上最长弯曲吸管滑道，我也好想在家盖一个这个哦。奇幻大飞车带你体验高速冲刺的快感，还要旋转个不停啊！带你飞高高。经过摄影机时，别忘了记得笑一个。咔嚓！哇塞，这真的是太酷太好玩了！4月4号，一起到奇幻游乐园冒险吧 ，Go！